大家好，我是美投君，欢迎大家和我一起进入美股，投资你的生活。过去一个月的美股可谓是足以载入金融史册。二月底时，投资者还处于一片狂欢之中，全球股指屡创新高，债券市场渐趋平稳，甚至一向与股市反向波动的黄金也在节节攀升。然而山雨欲来风满楼，仅仅不到三周的时间，美股从历史高点29500点断崖式下跌到19000点，市值蒸发1/3，四次触碰7%的熔断线，其下跌的速度甚至比2008年金融危机还要快。同时被称为投资者恐慌指数的 VIX 更是一度攀升到仅次于1987年黑色星期一的历史最高位。一秒天堂一秒地狱的美股到底怎么了？仅仅是因为疫情和石油价格战的影响，还是这背后隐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隐形推手呢？今天美投君就给大家揭秘这其中最重要的一位幕后推手，一个每当市场下跌，全世界的投资者都会投来求救目光的，却让投资者们又爱又恨的全球最重要的央行——美联储。美投君可以提前给大家剧透，美联储在这波大跌里不但没有起到提振股价的作用，反而在短期内重挫了美国股市。究竟是救市手段失灵，还是美联储有什么不为人知的考量呢？别急，美投君马上为大家揭晓答案。美联储作为美国的中央银行，它的目的是通过货币政策来稳定美国的就业、物价和金融系统。其中金融系统的稳定包括了保持合理的长期利率，对金融机构的监管和支持，还有最重要的一点，保持美元在全球货币中的主导地位。当经济遇到小病小灾时，美联储就会开出他们百试不爽的药方，降息来刺激经济。降息可以降低借贷成本，使得人们有更多的钱去消费，同时企业有更强的流动性来周转。如果经济病情过于严重，到达金融危机或经济衰退的地步，美联储又会祭出量化宽松的猛药。具体怎么操作，这里面花样很多。说简单点，就是拿钱去回购自己的债券，再说白了，就是印钱。靠着降息和量化宽松这一套组合拳，美联储可以说是扛着世界经济趟过了无数大江大河。不是他们多有责任感，而仅仅是因为美元的主导地位，他们想造就可以造，想救就可以救。然而这一次的危机却是史无前例的，老一套的组合拳一点没含糊，全都打出去了，可似乎结果并不乐观。事情还是得从二月底说起，疫情起了全球扩散之势，美股出现剧烈波动，公众对于美联储救市的期待与日俱增。此时大家的预期还是在3月18日美联储例行会议上宣布降息。这里多说一句，照例美联储一年要约8次会来制定下一阶段的货币政策，时间都是定好了的，3月18日正是最近的下一次会议。出乎意料的是，3月3日周二早上 G7 峰会过后，等不及到下一次例会的美联储就火急火燎地宣布紧急降息50个基点。这一拳没砸中疫情要害，倒是给投资者打得一脸懵逼。因为当时的疫情在全球影响还处于萌芽阶段，况且美股过去10年也是见惯了大风大浪，却从未有过紧急降息。美联储上一次紧急降息外加连降50个基点，还要追溯到2008年金融危机的时候，现在市场才跌了不到10%，就好像疫情刚出了一个2，美联储就立马派了一队王。市场当天的反应也是像极了爱情，投资者抱着只要疫情冲击下的市场没有明确的说让我滚，那就是还有机会的心态，翘首以待，希望美联储给点暗示以提振信心。果然降息消息一出，投资者心花怒放，5分钟内道指飙涨550点。然而大家很快就意识到事情的不对劲， G7 中美联储的剩下几位闺蜜都纹丝没动，毫无救市举措，美联储的这波暗示也用力过猛，似乎所有迹象都向投资者传达着一个消息，要金融危机了，赶紧滚吧。于是当天市场不增反降，收盘时已大跌1000点。美国媒体讽刺说，这是美联储有史以来最糟糕的一次救市。然而这些媒体终究还是太年轻，因为更糟糕的还在后头。3月9日，俄罗斯和沙特的两位能源界的爸爸突然开打石油价格战，国际原油价格暴跌35%，创下91年海湾战争以来单日最大跌幅。美联储救市的孤掌不痛不痒，疫情和石油价格战的双拳却是拳拳到肉。双重不利消息下，美股周一开盘即熔断，也是历史上仅有的第二次熔断。周一道指跌幅超过2000点，其后美股一路下挫，从最高位下跌超过20%，正式踏入技术性熊市。此时上任以来一直把美国股市贴胸口上耀武扬威的特朗普坐不住了。3月14日，特朗普在新闻发布会上公开抱怨美联储降息幅度过小，甚至威胁要炒美联储主席鲍威尔的鱿鱼。其实这也不是特朗普第一次公开怒怼鲍威尔了。2016年，特朗普上台后，好巧不巧，美联储也在同年逆转多年低利率政策，扭头就开始加息。特朗普心说：“你这孙子是要跟我对着干的。”多次公开抱怨美联储在破坏美国经济。
要求美联储降息，应该像欧洲一样搞负利率。美联储也不惯着他，16年加息一次，17年加息三次，18年更是怒加四次。被惹怒的特朗普直接发推特搞起了阶级斗争，称美联储是美国最大的敌人，有点像中国某些地方的人吵架，动不动就信不信我打你啊。究其原因，还是不敢动手，也动不了手。这就要谈到美联储的独立性。虽然美联储每半年需要向国会打个报告，但美联储的决策和货币政策的实施是完全独立于总统和国会的。就是美联储内部也不是鲍威尔一个人说了算，而是由10位联邦行长小组共同投票做出货币政策的决定。总统实际上只有任命董事会成员的权利，而没有直接罢免的权利，就是提出罢免也必须通过国会2/3的票数才能通过。然而想要在两党制的美国国会通过罢免决议，可谓难上加难。可没成想，也不知道是特朗普的施压终于有了效果，还是鲍威尔确实看到了经济衰退的可能性，美联储就等不到三天后的例行会议，在3月15日一个星期天的下午，就急匆匆地宣布降息100个基准点，也就是一个百分点，美国的基准利率来到了0点附近。同时美联储宣布要分两批回购美国国债，释放7000亿美元的流动性。连续两次的紧急降息加上量化宽松，其时间之紧，幅度之大，可谓前所未有。被连年上涨的股市惯坏了的投资者们哪见过这架势，纷纷猜测是什么让美联储如此荒腔走板，难道美联储也对经济形势感到恐慌和无助了？这波本应是提振经济的举措，却在美联储宣布的第二天又一次将美股融了断，周一收盘时更是跌了史无前例的3000点，跌幅将近 13%。 这在美国100多年的金融史里，按百分比排名也能排到第三位，仅次于上世纪20年代的经济大萧条和1987年的黑色星期一。故事讲到这儿，美联储的表演就告一段落了。作为有独立思考的投资者，我们不仅仅要看到结果，还要了解为什么。为什么美联储的救市措施在短期内会弄巧成拙？由这样一波最懂世界经济的人做出的救市措施，他的考量到底在哪？美投君就谈一下我自己的看法。首先从短期来看，全球疫情是这波崩盘的主因。普通百姓会因为今天美联储降息了50个基点就出门多吃一顿饭吗？当然不会。美国经济中有这样一个共识，消费者对于经济增长的贡献远大于企业的贡献，而正是这经济增长最大的推动力被疫情困在了家中，而美联储却无能为力，这也是美联储救市措施短期内没有效果的根本原因。既然如此，那花钱搞医疗就完了，美联储跟着瞎操什么心呢？这就要谈到经济中期的担忧了。可以看到美联储的这波操作从头至尾都是以预防经济衰退的标准制定的，这就要科普一个误区，经济衰退绝不是股价崩盘，也不是金融危机，而且从理论上讲，美联储的绩效里也没有稳股价这一项。虽然股价下跌常常是经济衰退的附属品，但真正的衰退其实是从大面积的公司破产和劳工失业开始的，而美联储的第一要务就是稳定经济和控制失业率。其实在北美行业内的人都知道，投行和对冲基金现在的担忧并不是股价的下跌，业内人的担忧现在都聚焦在美债的信用危机上，说白了就是担心企业会因为疫情影响还不上钱，从而出现大面积的公司破产。美债在美国经济中的地位十分特殊，相比其他发达经济体，美国经济活动更加依赖债券市场而非银行融资，说白了就是美国企业更愿意自己找市场直接借钱而非去银行借债。美投君看到国内有些公知也经常提到美国企业债危机，但多数人都忽略的一点是，好像大家都觉得美国人看不到这个风险似的。其实美联储早有准备，金融业也有全面的评估。本来疫情爆发前，业内的共识是美债信用风险确实存在，但大公司盈利能力和基本面普遍向好，美联储也有足够的手段应对可能到来的危机。给大家降维解释一下，由于美国长期保持低利率，公司借债跟不要钱似的，自然会有些浑水摸鱼者借到了不该借到的钱，而这些钱不是从银行借来的，而是从投资者手里凑来的，这些公司最后一般也不会有什么好下场。理想情况下，今天破产一小批公司，明天亏一小撮投资者，这是市场正常的优胜劣汰，影响也不会太大。就是最糟糕的情况一起崩，由于美元的主导地位，美联储也可以出手再耍一次流氓，因为它有的是钱，没钱了也有的是印钱的机器，说救谁就有能力救谁。但是这次疫情和石油价格战的从天而降，完全打乱了美联储的部署，连美国国债这样的零风险债券都遭到抛售，更不用提相对高风险的企业债。更糟糕的是，本来财大气粗的大公司如波音、美孚、美联航居然也都在这波疫情中沦落到地主家也没有余粮的地步。换句话说，就是如今不仅烂公司还不上钱，传统的优质公司也有还不上钱的风险，央行妈妈可能救不过来。
美联储不能允许美债市场出现问题，这是美国经济的压舱石，牵一发而动全身，处理不好就会导致大规模的公司破产和劳工失业。因此美联储这次会加大力度降息和量化宽松来稳住美国经济的基本面。好多投资者因而批评美联储的政策过于激进，造成股市恐慌。在美投君看来，这种观点多是最近股市里受了挫的投资者发的牢骚罢了。前面提到过，防止短期股市下跌并不在美联储的视野范围内，而美联储这次更可能是吸取了08年降息举措之后的教训，提前做出了预防性动作，猛踩刹车，短期也许会加剧股市的波动，但确保长期经济的稳定运行才是美联储做出决策最重要的因素。那美联储是不是像很多人担忧的一样打光了所有子弹呢？美投君认为，对于降息这张初级药方确实是打光了，但是量化宽松的猛药美联储还握着不少。同时美联储还留有和其他部门联合使用的工具，必要时可以绕过银行和券商直接注资遇到困难的企业。从长期的考量，疫情终将过去，消费的恢复会比经济衰退后恢复得快得多，并不是最大的担忧。而受冲击最大的能源产业、航空业、邮轮业将会是未来关注的重点。美联储的放水会一定程度上缓解这些行业的压力，但他们终究还是得依靠政府的扶持才能渡过难关。特朗普已宣布将申请拨款580亿美元援助美国航空业，而另一边波音一家公司就需要600亿的补助才能勉强维持。这些亏空能否补上是考验美联储和美国政府的一道难题。面对疫情这样的黑天鹅事件，没人知道最终的影响能有多深。就像我们采取极端手段隔离病毒一样，在经济层面，各国央行也都抱着不怕做得过多就怕做得不够的态度应对这场危机。我们不希望看到更多的人感染，也同样不希望看到疫情造成更多经济上的损失。下一期视频，美投君就会为大家介绍此次美股大跌背后另一只隐形推手——美国大选。如果你喜欢美投君的视频，就请和我一起进入美股，投资你的生活吧。